大面货架应声倒塌，上头的一罐罐清洁剂全部散落在地。这里是台南文贤路上一间24小时营业的百货超市。6号晚间不敌丹纳斯的强风吹袭，靠近大马路店外的货架整个被吹倒，场面一片混乱。在台南这边的风势相当的强劲，像市区的部分呢，刮起最大阵风有来到11到14级这样的一个强阵风。刚刚强风的时候，一阵刮出来之后，你可以看到这整个货架是完全倒了下来，很多的物品呢全部都散落一地。超市店员看到这一幕全傻了，根本不知道从何开始清理，一时之间也无法估算损失有多惨重。事实上，丹纳斯台风在正式从嘉义登陆前，就为台南带来强劲风势，其中超市所在的北区6号晚间更一度出现11级强阵风，这是足以让建筑物普遍毁损的风力。不过幸好这超市货架被吹倒瞬间没有压伤人，店家无奈表示，后续只能等到风雨趋缓后再来进行复原以及盘点的工作。东森新闻马恩凯、洪泽瑞在台南的采访报道。